与其这样，倒不如大家各干各的。有机会，我们再合起来合作。那工作室怎么办？解散是吧？必须解散。我知道，所有和刚刚还有小可他们会继续撑下去。我说不许解散，包括我们3个人。你们2个硬要把我绑在一块，你只会坏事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应该把我踢掉，没什么好说的。不可能，我是不会离开工作室的，小汪也不会。这案子是我们3兄弟辛辛苦苦开发的，谁也不可以带走。我不知道电讯公司跟我们在玩什么。如果他们想分化我们的话，想也不用想，门都没有。这个案子，我宁可不给他们，我们的工作室也不可以解散。斗牛铁三角永远不可以解散。小谢，是你告诉我的。失去战力的人就应该自动退出比赛，这个就是 teamwork， 团队精神。这个也是你告诉我的。听我个屁！你针对我是吧？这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真的觉得这是最好的办法。我朋友告诉我，他们会付给工作室一笔钱，所以ICO这个案子你们也可以带着走，反正工作室也会得到一笔收入。把我们当什么？要钱的时候找你，有点小成就把你踢开着，想都别想。除非你把我们2个都开除，否则的话，我是少安，一定不会离开的。好啊，我是老板，我就开除你们2个。太过分了，小汪！兄弟，你为了工作室付出了多少，我跟小汪都知道。你现在不必把责任都推在自己身上，然后把我们踢走啊！刚才小汪说的话，我帮他收正一下。无论如何，我们也赖着不走。你想也别想开除我们。兄弟，我昨天晚上喝多了，很多叫你继续，不好意思。没有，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误会你。加油！喂，今天晚上吧。好，没问题。学长，谢谢你帮忙了。郭老师，哎，少涵，老师，你真是鸟人哦，懒得上来台北，就直接约在这里。哎，看你很高兴的样子，好像有什么好事啊？这样你看得出来吗？对啊，我交女朋友了。是吗？嗯，你这好小子，交女朋友也不跟老师报备一下。哎，那女孩谁啊？老师猜猜看。哎，你在台北交什么样的朋友，老师怎么猜得着了？其实啊，你最近看过她。我最近看过她。你是说
对啊，就是小青。真的啊？你不是说之前小王在追她吗？事情有点复杂，一时间不知道怎样跟你解释。总之，她现在跟我在一起了。很好啊，小青很好啊。对啊，跟她在一起真是我的幸福，我一定好好的把握，不会这么容易放手的。很好啊，老师啊，很替你高兴哎。对了，那小青会来吧？会，当然会了。哎，应该。哎，对不起，耽误一点时间。高老师很高兴见到你。是啊。其他人呢？小王他们呢？啊，他们说有点事，我们晚点再联络，再请老师吃饭。哦，你这男生哦，一副很忙的样子。人家高老师很难得才来一次哎。你有没有听人家说生小孩呢是要生女孩子，因为女孩子很贴心嘛？高老师说对不对？对呀。这件事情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你们这工作是跳票，虽然后来你们补了上去，但是信用问题已经发生了。所以签约的事情我暂时打住，我们在商言商。你今天跑来这边跟我求情也是没有用的。如果没有什么事的话，那你就请便了。真的是因为信用的问题，还是你想要挖角？你不是想要挖少涵的小汪他们吗？你不是要他们带着艾蔻进你们公司吗？这才是你迟迟不肯签约的真正原因吧？商场上延揽人才，很正常的。在商言商，你有权利为你自己的公司做最有利的打算。你看到的只是这个层面吗？没有错，我是准备把他们两个挖走，但是我不只是为了我公司的利益，我同时也看到他们两个未来的前途。谢先生，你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，你应该很清楚，江少涵是条大鱼，在你这个小池子里面呢，只会困住他的，不能让他悠游自在的发挥。如果你不想耽误他的前途，你不妨听听我的劝告。说到利益呢，人难免是为自己利益着想的。我也知道，让你放手是一个很困难的选择，不过你可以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了，我把工作室让给你，就是你得到他们唯一的方式。我只有2个条件：第一，让我陪他们继续完成艾蔻，因为艾蔻是我们3个人共同的承诺。你放心，只要艾蔻的案子完成了以后，我一定会离开工作室。到时候，你就可以有完全的经营权。还有呢？还有就是，我们私底下的契约，你不可以让他们知道，因为他们绝对不会愿意的。你为什么愿意这么做？算了，你不用说，我也知道答案。这是你代垫的400万，先还给你，剩下的你就做开销。杰森，这只是举手之劳，可是这张是500万的。